葱姜蒜爆香，配下八爪鱼。我是张小猪啊，很久没有吃八爪鱼了，今天我三斤来爆一下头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讲，下面就。黄豆酱，加上热油、香醋、生抽、忘情水、葱花，煮好的面。好了，八爪鱼做好了，下面简单的尝试一下吧。来试一个，这种小个的八爪鱼的头好小，想抱那个头可能抱不出什么感觉。里面有那种黑黑的东西。这种小个的特别脆，这种八爪鱼这样子做非常的香，接近那种干锅的味道了。这个小小的头，这种小个的吃的也非常过瘾，一口一个啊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。然后这种做法真的是非常的香，非常的给力啊，建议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好了，中影魔关注我，拜拜。有这种油脂形成的菜品非常香啊，这不是汤汁，这是油脂啊。